小小，你哪嘛来？拄则伫咧路诶，小兰花传讯息问我讲，敢要转去食暗顿，我就甲伊讲，我对来庙拜拜。原来是安尼哦，啊，怎是安那？你已经变成家协会发言人了。是我问 David 啦，啊，即马庙诶，毋是拢有管制避免群聚，那会想要来拜拜。啊，伊就甲我讲，伊要甲你做伙来替勇气祈福。我毋才想讲，我嘛来拜一下，希望勇气会当平安倒尾来管。啊，就讲拢避免群聚啊。小小，啊，你身体也无介好啊，你敢有必要专工走来？无要紧啦，咱拢是咧烦恼勇气，而且恁为着勇气的代志，规工伫咧走总，我嘛想要尽一点心啊。啊，搁再讲，只要正确洗手、消毒、戴口罩、保持社交距离，应该袂有啥大问题。是啊，小兰花讲无毋对，而且最近连续几工拢零确诊，我相信免遮尔紧张。话袂当安尼讲哦。虽然即马疫情是控制了袂歹，啊，毋过千万袂当大意。啊，对啦，你紧甲口罩挂起来啊。咱即马会当有正常的生活，拢是全体防疫人员情况换来，所以要知影定小降温，绝对袂当掉以轻心。听到无？你小人我讲的话哦，要记在心肝内，甲这个观念早转去你的检察局，好，小小，来拜拜。小兰花，最近防疫期间，你拢老是出来在画图，我惊你的手无爽快。这是我较早手无爽快的时阵会用的药膏，来，你扎在身上。最近我的手确实有淡薄无爽快，多谢你。好啦，等下咱的救亲民会当保庇家属的身体健康，行，来拜拜。David，拄则你甲张正浩伫边啊，是咧讲啥？工课的代志啦，不过详细的情形，即马暂时无得跟你讲。好，我知影。小兰花，你无要继续问？我想做要继续问。一般人听到这，拢会继续问，尤其是查某囡仔。每一个人都有家己的隐私，你若是想要甲我讲，你自然就会甲我讲啊。啊，你若是无想要讲，我硬逼你讲，嘛无什么意思。小兰花，是的，我毋是无想要甲你讲，不过查甫人总是想要保护家己心爱的查某囡仔，有一寡代志也是要知影较好。我知影啦。所以啊，看到营养花即马变到安尼，我更较想要好好保护你。你若甲营养花发生同款的代志，我会接到苦，我就原谅我家己的。小兰花，我知你是体贴我，我毋是跳过无爱甲你讲。你若真正想要知影，我会用甲你讲。小兰花。这是什么意思？阮大姐捌甲我讲过，假使你会当目睭闭起，把你的手交互一个人，互伊带你去任何的所在，你拢袂甲目睭闭紧，这就表示你完全相信伊。小兰花，你的意思是讲，你完全相信我，愿意甲你家己交互我？我愿意甲我的手交互你，就表示我信任你。敢讲你无愿意？我对嘛足欢喜，多谢你，多谢你，完全信任我。那你即马你会当带我去任何你想要带我去的所在？我
要带你去倒位咧？我还想看卖。David，你是要看我在这徛偌久啊？我知影有一个所在，我要带你去。对我去。这里，等会。来，慢慢的给，再来。吃。好，你即马会用甲目睭闭紧吗？啊？你想要带我去的所在，就是带我回来厝的。是啊，这是咱两个小窝，你嘛是未来女主人。我是讲，我希望啦，为伫这个所在是以后咱要做伙生活的所在，当然是要带你回来。我本来想要讲，你真正足无创意的，啊，我看你这尔真心实意，我就原谅你。安怎？我煮的菜有家的味道吧？原来小兰花嘛，把这当作家己的家啊 ！Yes， David Jane， 你已经看到小兰花的手啊，后一步就是张伟凯，后一步你要创啥？小兰花，你哪会知我咧想啥？因为你即摆搁牵我的手。小兰花，是我不是条件要牵你的手，我想要食你的豆腐。啊，是嘞。说说去啊，我知影你不是挑工的。小兰花，那呢，你敢有比较早，搁愿意接受我，袂搁拒绝我的告白？小兰花，敢会用？会影响。小兰花，你是我上定俗的人，会用亲像即马呢，我已经真满足啊。看到你的目睭，我知影你对我是有感觉的。安尼我就追求你的动力，只要你莫去做法就好。就算讲每一天，敢若我紧你1公分，我嘛真满足。你只要徛伫原本的所在，剩的旧日交互我来有紧就好。呀，嘉秀，是讲最近你甲 David 的进展安怎？你拄仔讲你拢困无好，是毋是甲有关系？是啊，我可能是因为烦恼 David，所以拢困无好。你讲你烦恼 David 哦？
那你是不是代表你对 David 嘛有淡薄仔担心啊？教授，那你即摆两个发展到什么款的进度啊？教授，你即摆咧想啥？佫是 David 啊，对无？是啊。唔是，哎呦，你莫误会啦，我即马未准备好要接触另外一段感情啊。拜托诶，感情哦，后来就来。上官你跟我准备好，准备无好啊？脱口而出的答案最诚实了。我看即马你的心内跟 David 这满满啊哦。那你以后咱两个人真正要做同西啊？你莫伫后边乱摇啦。